今天这个做了2个这个铝件，看一下啊。现在机台上正在加工，给大家看一下吧。第一把刀是16的刀，开粗，洗外形，还有上面这个台阶。持刀量也不是特别多，一刀1个毫米。转速的话是5500，持刀量1个毫米，进给是3000的进给。一共有2个面要做，一会儿做好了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做好了，看一下啊。这个做第一件的时候，反面没有放快龟，看这快龟掉了。我反面一开始放了个快龟支撑了一下，因为我害怕把它夹变形了。看一下这个槽的公差是0到大5条，我现在做的是大2条，正反2个面都是一样的。然后我们看另外一台机做的这个也是一个铝件，看一下。这个开粗开完了，一会儿要给这个接顺，把这里接顺，和第一个面做的这个要接顺就可以了。看一下这第3个面，第3个面是用这台机做的，因为那台法兰克的虎钳比较小，所以用这台机做的。这个工件已经结束了。这个铝件也做好了，做出来还是挺亮的啊。一共3个面。第一个面是这样洗整个外形，然后第2个面夹着，把这个台阶开出来，最后是这样夹着洗这个槽，然后倒个角就结束了。下班了，下班，先放这吧。下班了。机台上这个工件还没干完，这个是钢的2个排板做的，还没有精加工，上面有几个销孔要做，明天再干吧。